Hello， 大家好，我是于欢。今天是我和妻子喜结连理之日。八月五日，一个叫于欢的年轻人在自媒体账号上宣布自己结婚了。消息发布后，网友们都是恭喜，希望他能像维护母亲一样保护妻子。于欢说，他和妻子在一个朋友聚会中认识，他说在女孩的眼中看见了自己，这让他很感动。这么多年后，猛地一听于欢这个名字，感觉有些陌生。于欢是何人？他是一个男人的名字，一个孝子的名字，同时是暴力讨债的噩耗。他就是当年山东乳母案的当事人。今天我们就来说一说于欢的往事和现状。于欢母亲苏银霞经营山东远大工贸有限公司，位于冠县。公司于2009年创办，主要生产汽车刹车片。因公司资金困难，2014年7月和2015年11月，苏银霞两次分别向吴学占借款100万元和35万元，双方口头约定月息10%，而这两笔借款的年息为120%，已经远超中国法规划定的民间借贷红线。截止到2016年4月，苏银霞共还款184万元，并将一套140平米、价值70万的房子抵债，而他还有17万欠款未还。2016年春节后，双方矛盾逐渐加剧。贷方吴学占派出暴力讨债人员杜志浩等多人。于欢1994年出生，高中毕业就在母亲公司上班。事发那时他22岁。2016年4月13日，工厂多次被吴学占的卡车堵门，不让员工进出。苏银霞则被关在公司的房间内。4月14日，于欢也被限制在公司的房间，由杜志浩等四五人看守。杜志浩是吴学占涉黑组织成员之一，曾涉嫌驾车撞死一名14岁女学生并逃逸。催债人长达一小时的凌辱，匆匆赶来的民警未能阻止这场羞辱。情急之中，22岁的于欢摸出一把水果刀乱刺，致四人受伤。被刺中的杜志浩自行驾车就医，却因失血过多休克死亡。2017年2月17日，山东省聊城市中级法院一审以故意伤害罪判处于欢无期徒刑，案件经媒体报道引发争议，网友普遍表示支持于欢。厦门大学教授易中天就该案发言表示支持于欢无罪，他在微博表示，血性男儿哪有罪，刺死乳母者既是正当防卫，更是见义勇为。这起事件引起大家关注的就是乳母二字。作为儿子，堂堂七尺男儿，怎么可能看到自己母亲受到如此下作的侮辱而无动于衷？2017年6月23日，山东省高级人民法院认定于欢属防卫过当，改判有期徒刑5年。2018年，于欢案被列入最高法指导案例，出版于2019年的《记载中国法治进程之于欢案》。法不能向不法让步，不能说谁死伤谁有理等观点记载其中。2020年11月18日，于欢由于在监狱表现良好，获减刑提前出狱，一共服刑4年7个月。大家好，我叫于欢，我于11月18日减刑释放，也谢谢广大网友长期以来对我的支持和帮助。回家之后，我先和家人吃了一顿团圆饭，然后理理发，洗洗澡，去去晦气，然后争取尽快融入现在这个社会。出狱后，他们一家从之前的小业主变成了负债累累，他们开始重新创业，重新出发。他们摆过地摊，最后选择开超市，开了一家超市叫欢来客优选超市，获得不少网友捧场。好多人都知道我开了家零食店，我现在第二家店也是在试营业期间，非常感谢大家用不同的方式来支持我。前两天呢，我走在街上，然后看见一个驮着自己孩子的一个姐姐，很高兴，她说这次见到真人之后呢，以后一定要去。其实还有好多朋友都是这样，通过视频里面然后专门过来的。也正是因为大家对我的支持，所以说我更要把店里的产品给做好，让大家用更少的钱买到同样的一些产品。我感觉这样才能对得起大家对我的一个支持。问于欢怎么想到开超市呢？他说小时候到一个同学家里玩，那个同学家就是开超市的，他在这个同学家里看到很多好吃的，他们可以随便吃随便玩。那个时候他就想开超市真好，
现在也算是实现儿时的一个梦想。当年他在母亲工厂里打工，现在母亲在他的超市里打工，母亲是他超市的第一号员工。如今他们的超市开得很不错，于欢人很朴实谦虚，他说自己也不算特别聪明，也不算特别能干，现在能把家里人照顾好，自己挺满足的。出狱一年多来，于欢经常在社交平台分享生活，包括带父亲体检、河南暴雨时捐献物资、与家人吃团圆饭、开店创业。于欢接受潇湘晨报记者采访时表示，自己不愿再回想那起轰动一时的容母案，经历过这些事情后，他觉得家人平安是最重要的。或许是因为很多人都在关注此前的案件，现在他希望的是过好当下的生活。2022年6月17日，于欢在社交平台连发多个视频宣布订婚。Hello， 全国网友，大家好，我是于欢。今天呢，也是我们两个订婚的日子，非常感谢大家对我们的一个关心，还有一些赞美。一开始呢，也没有想到有那么多人对我们一个祝福，非常感谢大家。我们刚开始认识呢，也是通过朋友介绍，然后当时我对她第一印象就觉得这个小女孩长得挺漂亮的。其次呢，就是感觉，她人真的是挺善良的，然后脾气也挺好。当时我有什么打动你的吗？没有，就是刚开始认识的时候觉得小伙子比较实在，然后憨憨的傻傻的，然后当然了有点可爱，然后后期的话就觉得肩膀上的责任心比较重一些，然后还比较贴心，就属于那种暖男的性格的那种男孩子。以后咱俩慢慢走下去是吗？有网友在评论里问，是当时舅母的那个余欢吗？于欢称好多网友催婚，妈妈更是催得厉害，现在终于找到了老婆，很开心激动。今天开心吗？开心。高兴吗？高兴。激动吗？激动。激动。穿上身是怎么样？开心吗？不要搬正，小伙儿冷甩。告诉大家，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今天呢我终于要订婚了。好多网友都在一直在催，然后让我妈说抓紧时间让我找个媳妇儿，找个媳妇儿。这次终于，马上就能实现这个愿望了，非常开心。那肯定的，激动啊，激动。他与未婚妻是于一次聚会上认识的，女孩子也是本地人，既漂亮，性格又好。女孩子不仅不在意他的过往，而且认为他很实在，是过日子的人。最重要的是，于欢说在对方的眼中看见了自己。他相信这就是他想要的爱情，于是他向姑娘求婚。8月5日，于欢发出自己当日结婚的消息，他说今天自己很激动，也很感谢广大网友一直以来对他的支持。从时间安排上看，于欢的恋爱效率还是挺高的。结婚当天，于欢发布视频称自己今日结婚，超市歇业一天。于欢在自家超市的门上张贴了这样一张告示，家有喜事，歇业一天，喜糖自取。上面挂着一盒喜糖。他还发布了5日早晨到新娘家接亲的过程。于欢在山东聊城冠县一家酒店举办了盛大的婚礼。今天的于欢不同于当时在法庭上少年的青涩模样，他已然是个成熟的男子，身材有点发福，春光满面。两位新人也十指紧扣，十分恩爱甜蜜。于欢的代理律师因倾力受邀作为婚礼的证婚人。于欢说他很感谢他的律师，当年没有他的帮助，可能也就没有今天这个婚礼。今天是于欢家人在1874天以后的团聚，我呢就是主笔遗嘱，我送给他们，这个往他们家里面未来更加美好。律师告诉记者，这是他第一次当证婚人，他感觉比作为律师上法庭都要紧张。殷清丽表示，6年来他见证了于欢从一个茫然不知所措的青年到现在一个男人的蜕变过程。于欢出狱后经历了参与公益活动、艰难创业、恋爱结婚等过程，一路走来非常不容易。他为于欢现在的状况感到高兴，网友们也非常为于欢感到欣慰。这里是姚耳工作室，我们下个故事不见不散。